生呛个小青龙，哈哈哈。哎呦我这么难。虾线。拔不下来呀、哎，这玩意太难拔了。虎年到，祝大家虎年快乐，一路猛如虎，来年必定开路虎。酱母蟹，这是大的，这是小的。这个行，这个行。看黄就行了。对，你用这个接上面，它也不就完了。直接用我的长指甲。Hello， 姐妹们，吃个辣炒猫眼螺。这个是黄，
这个猫眼螺的肉是真筋道，我以前吃过那种小的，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，而且肉还挺大，就是有点辣。姐妹们，经过上次吃红毛虾的经验，我总结出来了，这个虾吸不出来，只能扒。这虾脑，这虾脑又是苦的。蘸辣根还挺好吃呢。即使它蘸了辣根也能吃出来是甜的，玉米棒子的甜味儿。这头蟹黄了。